来，重新再来看看这个东西，这三个方法啊。set 一条，get 一条，到底应该怎么样来用呢？对，当然这三个方法是不是都是内置的，都是类给你提供内置的，有的你不写它有没有问题？是不是一点问题也没有啊？一点问题没有啊？你写了是不是就是让你的类按照你的逻辑去执行它呀？对不对？那我现在我定义一个叫这个，首先定义一个 INT 方法吧，做一个实例化哈。这个 name self 点 name 等于 name。那首先来看定义了，第一个是不是叫 get ATR？你这是不是用你的这个去覆盖系统原有的，对不对？覆盖系统原有的，系统原有的是什么样的一个效果呢？就是如果你访问不存在的属性，是不是会直接报错？是不是这意思啊？你看，你如果是 F1 等于 FO，那传一个名字叫 Alex，那是不是它只能访问到这个名字呀？只能访问到名字啊。来，你看这时候是肯定是没问题的吧？对不对？能访问到哈。但是如果变成一个你访问叫 age 呢？没有，是不是就会报错了？对不对？报错它会怎么办呢？它会触发这个系统内置的，是不是 get ATR 方法？是不是会报错？那现在如果你写上一个，是不是它就按照你的逻辑来了？对不对？你可以写上是不是这个东西？你找的属性是谁呀？它要找谁？谁？是不是就是那个 item？对不对啊？也就是说，你 F1 点 age 会触发 get ATTR，然后呢，F1 是不是实例？会传给谁？age 会传给谁？age 会当做一个字符串传给 item。所以说，现在的效果是一运行，是不是它告诉你你找的属性 age 是不是不存在？能懂什么意思吗？能懂它的触发对应的关系吗？一运行它会触发这个函数的执行，触发这个函数的执行是不是需要两个参数？一个参数是不是它自己 F1 是不是传给 self，对不对？另一个 age 是不是可以传给 item？啊，这是它可以控制它，就有一个提示信息。现在是不是找不存在的属性？你看，你就随便找吧。啊，你可以随便找 age 什么什么，还有什么 gender，对不对？还有什么东西呢？还有什么东西呢？是不是还有它这个收入啊，salary？你看，你访问这属性是不是都不存在？不存在，现在程序会报错吗？是不是不会报错？对不对？是不是就按照就是打印一个提示信息了？没问题吧？有没有问题？好，那这就是 get ATR，你可以暂时这么理解哈，它这么去用啊，它只是在属性不存在的时候会触发。那紧接着还有一个叫什么？是不是 set ATR 啊？set ATR 有的同学问说，这个位置为什么有 k 跟 value 啊？我这个位置写个 k will 可不可以？这只是函数的参数嘛。但是第一个 self 是不是不能变？因为 self 是不是 class 会就按照 self 去处理，就给你自动传参数了，所以那个不用变哈。其余这两个就可以变。那现在你来看哈，我给你 print 一个什么东西了？就执行它，执行 set ATR。那你来看啊，现在什么效果？神奇的事情就发生了哈。来，把这几个注释掉。我现在实例化的过程是不是在设置属性？实例化过程是不是就触发了一个属性的设置啊？那你看你一执行，它是不是会执行这个函数？对不对？那你这个函数干了什么事？干了什么事？干的是不是就是执行那个打印操作呀？有没有真正帮你设置值？没有吧？是这意思吧？所以说，现在你来看 F1 点杠杠 dict，你看这下面有东西吗？是不是没有啊？也就是说，你看你不写，系统给你执行的是什么？你如果不写 set ATR，是默认使用系统这个自带的 set ATR。系统自带的 set ATR 是什么？是不是你设置属性的时候帮你干什么事儿？是不是帮你把属性是不是怎么办？是不是设置到你的属性字典里面？归根结底，是不是在操作你的属性字典呢？是这意思吧？但是你看，你现在自以为自己很牛逼，是不是修改了一下？
修改了一下，什么事又没干，但是你看你在触发设置的时候，是不是就会触发这个东西的执行，对不对？你看你现在可以设它除了是不是等于 age 等于什么，是不是都可以设，还有什么东西呢？还有它这个它性别是不是也可以设，对不对？都可以设，但是都去做什么事了，是不是都去触发你的那个你自定制的 set API 的运行了，是这意思吧？啊，这没有意义哈、啊。但是现在咱可以提一个需求，提一个什么需求呢？提一个什么需求？就说现在咱所有的属性都变成，我可不可以加一个这个类型的限制？可不可以？可以加一个类型限制吧？就是你可以添加属性，但是我要求你的属性全部都是字符串类型的。可不可以？可以吧？那怎么做？你看哈，你设置的时候它会怎么办？来，先这么看，我先给你打印一下 K 是谁 ，Will 是谁，可以吧？来，你看再运行一遍哈，你来看什么现象？什么现象？你首先是不是第一次实例化是不是触发了一次？触发一次是不是会执行它？执行它是不是会把实例本身 F1 是不是传给 self？ K 是不是传给它？ K 是谁现在传过来的？是不是你这个实例化实际上本质是不是触发了这个执行，它的执行是不是 name 是 k 传给它了，这个是不是 value 啊，是不是传给它了，所以你打印出来是不是就是 name alex， 是这意思吧？这个 name 是谁来的，是不是你 alex 是不是传过来的，是不是这个 alex 传过来的，是不是传给它了，对不对？这步做的是不是就 self name 等于 alex 啊？那完了以后下面这个 f1 age 等于18，你是不是也是通过这个点的方式来是调用属性，是不是进行一个添加属性的操作，对不对？ age 等于18，谁是 k 谁是 value， 你来告诉我。 age 是不是 k， 是不是 f 这个 value 是不是 18， f1 是不是 self， 那就他就传给他了，他就传给这个 v 了，所以说最后我一打印效果不就是他吗？包括这个真的是不是也是这样的呀，是这意思吧？啊，你别告诉我这为什么这样啊，它底层就是这么实现的，好不好？好，那你现在来，咱就来提那个需求。提那个需求，我要求设置的属性全部都是这个字符串类型，可以吧？我要求设置的属性全都是字符串类型，那怎么做？你设置的属性，这是不是属性的 k？ 这属性名对不对？这是什么？这是不是属性的 value 值啊？我要让你判断的是不是值啊？所以说你判断是不是判断 v 就行了。对不对？你怎么判断 v 到底是不是字符串呢？是不是你学过一个 type 呀？ type v is str 是不是就可以了？如果是 str 怎么办？是不是就完成真正的设置啊？对不对？来，先把咱的逻辑捋顺了哈，来开始设置，可以吧？如果不是呢？print 什么东西啊？必须是字符串类型，是这意思吧？那你现在再来看啊，这个是不是字符串？这个是不是？好，这就不要这么多了哈，把它先去掉吧，就它俩你来比较一下，一运行，来你来看执行什么，是不是你第一次 FO 是不是触发了一次，触发了一次是不是，是不是开始设置，这是什么？这是什么？你是不是进来以后是不是执行？那怎么办？是不是来判断是不是字符串？是字符串，是不是就开始设置了？不是字符串，那怎么办？是不是就下面这个开始执行？执行的是不是 k 是它 ，y 又是它？判断 y 又是不是字符串类型？是不是执行的是 else 的操作？是这意思吧？但是现在你来看最后的字典是不是仍然是空的？也就是说，你 set 实际上是你整了半天，你只是你没有根本进行一个根本的改变，没有进行一个根本的属性的添加，是不是这意思？对不对？那进行根本的这种属性的添加，大家都知道属性添加啊，属性的设置都知道是不是 self 点 k 等于 v 是不是就可以了？是不是这意思？但是你来想 self 点 k。等于 v， 这是什么？
是不是就是他？是不是就是这种类型的实力调用一个属性，是不是等于什么？是这意思啊？我跟你说这么做会干什么事儿？是不是会触发杠杠 set ATR？ 怎么触发？刚才不给你演示了吗？你只要这么一执行，不就是在触发吗？对不对？你在这里面，你是不是你有想啊？你说这个位置是开始设置了，那下面我就来设置呗。设置于是你顺理成章的想成了，我 self 点 k 等于 v 就是来设置啊。但是这一步是不是又会紧接着又来触发他自己？是不是这意思？对不对？所以说是不是就进入死循环了？是不是这意思？对吧？所以说咱不能这么做，怎么做呢？你设置的根本是不是在操作字典？所以说我直接操作底层字典是不是就可以了？那操作底层的字典怎么办 ？self 是不是就是你那个 f 一啊？对不对 ？self 点杠上 dict 是不是 k 等于 v？ 是不是操作字典是不是就可以了？那现在再来做，你来看啊，一执行，来你的这个有没有设置进去？哎，这个 age 都没有设置进去。啊，首先这个来，这个实例化是不是触发了 self 点 name 等于 name？ 只要是这种形式的，它是不是就会触发 set ATR？ 触发 set ATR，set ATR 做什么事？是不是来判断你的那个 v 到底是不是字符串？如果是字符串，是不是我才进行设置？第一个来的 Alex 是不是字符串？是吧？是，那是不是执行成功了？但是第二个来的设置是谁？是不是数字啊？数字来再进行设置，是不是也会触发它？触发它判断类型是不是不是数字？不是数字，那就不设置了。不设置什么打印一个，是不是提示信息？是不是最后我数字是不是也没有加进去？这样是不是就完成了一个类型的一个什么东西了？一个类型检查呀？能懂什么意思吗？啊，你可以任意的玩，你还可以这么玩。我要让你就是，如果是数字以后，我全把它添加的时候全变成大写，可不可以？可不可以？这是完全自定制了。你现在来看你的名字是不是就变成大写的了？是不是这意思啊？知道它干什么用的了吗？啊，就完全定制你的设置属性的过程，能懂吗？好，这是 set ATR 哈。完了以后，咱再来看这个什么东西，是不是 delete ATR 啊？叫 del ATR 哈 ，del ATR， 来看哈，执行，来。我把上面这都注释掉哈，你来看，现在我来进行一个 delf 一点 name， 这是不是在删除它的属性？一执行它，是不是它会直接触发它的运行？触发它的运行，这个函数是不是还有一个参数呢？这个参数到底是谁 ？item， 来再来看，一执行，执行什么？啊，首先执行这个 set ATR 是不是开始设置？这是什么东西？这是什么鬼？这是哪一步触发的？你告诉我，这是哪一步触发的？你实例化的时候是不是触发了一次设置啊？你实例化是不是触发了一个叫 self name 等于 name？ 是不是直接触发了它？它是不是 print 开始执行？判断类型是字符串，是不是开始设置了？啊，这是它的一个影响哈。完了以后，你 del ATR 是不是触发的是谁？是触发的是不是删除？那 item 是谁？是不是就是这个？也就是说，你删除的时候，它是不是会自动触发 del ATTR 的运行，然后把实例本身传给 self， 把属性这个 name 传给谁？是不是传给 item， 当做字符串的形式，是不是传给他？是这意思吧？是。啊，最后就会执行它哈。那现在有的同学会有疑问说，你现在是不是也没有执行真正的删除操作？对不对？那。哎，同学想到了，删除操作不就是 del 吗？我删除一个属性 self 不就传过来那个 f1 吗？我 self 点 item 不就是在删除它吗？是完美。这又怎么办？你看你下面这个 del 是不是触发了它的运行？这里面是不是又 del 是不是又会触发自己？是不是又会进入一个递归？你看是不是？是这意思吧？那删除的本质是不是就是在操作底层的属性字典？所以说你 del 你可以怎么办 ？self 点
dict 的，然后呢，点儿 pop 删除，谁呀 ？item 是不是就你的 k？ 对不对？你看你现在在删，会不会报错？是不是不会报错了？对不对？来，有没有真正的删掉呢？给你做一下对比哈 ，print f 1点杠杠 dict， 你来对比一下，删除之前是不是有，之后是不是删掉了？没问题吧？啊，那你要知道现在是不是我本来我的 DELATTR 系统给我提供默认的是不是就是在做这件事，你只是给重复了一遍，对不对？那我现在给你提个需求，所有的属性都不允许删，怎么办？什么都不写可不可以啊？在这位怎么办？我 pass 是吧？我是不是也可以打一个提示，不允许删除可不可以？对不对？不允许删除，那你给我卖个萌，你还是不是不允许删除它？对，不允许删除属性。-S， 对不对？那你现在你来看，是不是它直接告诉你不允许删除这个属性有没有删掉？是没有删掉，你是不是就控制了你类属性的增加，还有删除？还有不是增加，你属性的修改、删除还有查询，是不是完全被你控制了？是这意思吧？好，对，但是你这么玩那就太 low 了，哈，这么玩就太 low 了哈。来，这个你有必要试吗？没必要试哈，这么玩太 low 了哈。注意，它是非常低的哈。紧接着咱就来讲一个。它的一个用处，你来看哈，看下一个知识点哈，叫什么呢？二次加工标准类型。大家都知道 Python 是不是给你提供了丰富的这种标准类型，标准数据类型是不是有这个字符串、数字、列表、元组、字典，是不是集合，是不是很多啊？对不对？根据这种针对每一个数据类型，是不是都提供了这个数据类型是不是丰富的它那个内置的方法？这个你看你学字符串的时候，你会发现学了一堆处理方法，列表是不是也一堆，字典也一堆，好多好多呢哈。但是哈，在很多场景下，你有没有发现基于这些就是标准类型给你提供这些内置方法啊，是不是远远不能满足你的需求？是这意思吧？什么需求呢？比方说现在我有一个列表啊，我有一个我要做一个什么，我要做一个纯字符串的列表，纯字符串的列表，就是说字符串是不是有个 append 操作呀？嗯，对。append 我要让 append 的时候啊， append 只能 append 字符串，是不是就是 append 的时候我给它加上这个类型检查呀？对不对？就像刚才那种检查这个是不是这个某哎这个字符串类型是不是成功了，我是不是再给你添加进去？对不对？但是你看，默认给系统默认给你提供的哪些字符串这个不是那个列表类型，它有这种方法吗？它是不是只提供了一个最基本的 append 操作？ append 是不是甭管什么类型，是不是都能往里面加呀？啊，所以说不能满足你的这些需求哈。啊，那怎么样解决这个问题呢？你学过一个叫什么继承派生的知识吧？学过吧？上午我跟你说了，你产生标准类型，每个标准类型的产生都有两。不是，都有最基本的两种方式。产生字符串可以怎么产生？是不是直接引号引起来？是不是就是一个字符串？还有什么方式可以产生 ？STR 是不是去产生 ？STR 叫做一个工厂函数，工厂函数，工厂指的是不是就是类？所以说这个是不是实际上就是在做一个实例化，得到一个 x， 这是一个对象，是这意思吧？也就是说 STR 是不是一个类？是这意思吧？对不对 ？list 呢，是不是也是一个类？然后呢，还有什么 tuple 是不是都是一个类？那既然是一个类，只要是类，是不是就有封装多态继承这些特性？对不对？继承，基于继承，你可以干什么事儿？继承是不是就干两件事？一个就是继承，一个是不是派生？是这意思吧？对吧？我现在要让你做的是什么事儿？你来看啊，我要人做的事是不是派生啊？
那现在呢就来做啊。来看啊，我现在定义一个类，然后这个类叫我自己的大写的开头的 list 了，可不可以？我要让它继承谁呀、啊？可不可以继承？继承完了以后 pass 行不行？行吧。那我现在产生一个列表，等于什么？list，然后 hello world。现在哪还 hello world 呢？是吧？对的，我前几天去参加那个梁欢的那个，在哪儿？在三里屯有个那个什么。有个那个个人专场，你们知道梁欢吗？知道。对不对？我非常喜欢那个人哈。对，那梁欢，他就是让我们等了半天，大屏幕上哈，就打了这么这个字儿 "Hello World" 哈，叫什么 Chapter One 哈，第一章 Hello World 哈。我当时就在想，妈了个逼哥他妈出来，对，说脏话了，不好意思啊。我他妈出来好不容易出来玩一趟，你还他妈让我摆脱不了 Hello World 哈，真是哈，疯了哈。来，好，你现在来看。你是不是用例子？你这是不是在做一个实例化？实例化，你有没有写构造函数？没写吧？没写继承的谁？是不是继承 list 的了？也就是说，你现在实际上在执行，相当于在执行 list 小写的 list 的 hello world，是不是这意思？因为我的这个派生类啊，它是不是什么都没做？是不是完全继承过来了，对不对？是不是完完整整的继承过来了？那它先不运行，现在来看 L2，你来发现它是个什么东西？它是不是就是一个列表？是这个吧？那既然它是一个列表哈，你看我可以用个 type 哈 L2 来，你来看，是不是就一个列表类型 class list 的吗？对不对？class list 现在你能看懂了吗？为什么叫 class list？它是不是就用类？list 的是不是产生的呀？是不是就是概念工厂函数？那现在来换成咱自己的，这是不是咱自己的？那是自己的，你来打印一下这个 L1 type L1，那你说应该写成什么？来，L1是不是一模一样？但是 type L1 呢？有的人说一样吗？type L1 的类是谁呀？是不是属于你当前文件下一个叫 list 的类？是这意思吧？啊，你是不是可以继承标准类型？对不对？但是现在还没完成我的需求，我现在要让你完成一个什么东西呢？修改一下 append 的操作。先别说修改吧，修改你可能想不到，新增你会不会？新增你也不会啊。我要是让你给我加，你看哈，标准的数据类型列表有没有给我显示这个列表中间的值的这么一个函数？中间的值有没有一个标准函数？我一执行它就给我显示中间的值是谁？没有吧？有，太牛逼了！哪个？你告诉我叫什么名哥？我给你学一学好吧？啊，你忘了？你这个回答我竟无言以对啊！来，肯定是没有了，对不对？那现在那就加一个呀，就平时没有，是不是得靠你自己写逻辑？那是不是得写重复代码？有个地方要取中间值，你是不是得重复写一遍？是这意思吧？是不是有这种场景吧？取中间的值是不是有老多这种场景了？对不对？你可以怎么办？可以在这个类里面自己再派生一个新的出来吧，叫什么呢？show，没到吧？啊，来，完了什么东西？取中间的值怎么取？什么切片？你要切片，你这个位置就出错了啊！我跟你说，切片还是另外一个知识啊，跟这没关系。len 怎么办？求什么？是不是求它自己的长度啊？然后怎么办？是不是除以二？然后是不是就取整数啊？这是不是中间那个索引呢？对不对？made index 有了它以后怎么办？我可以 return 一个值吧，return 一个叫什么 self，然后 made index 是不是就可以了？那你这时候你再来看，我取中间的值 print L1 有没有这个函数啊？show 没到，有没有？那你来执行，能不能把中间值给我找出来？哎，去哪儿了？
中间是不是就是一个空，是不是就他，操，不给自己挖坑吗？我不这个删掉，我把它删掉就行了，我不空格删掉是不是，啊，不是他，空格删掉是不是就可以了，啊，不是他，跟他没关系啊，是不是 咱自己定义的，你看能不能取出来，对不对， W 是吧，对不对，没问题吧，啊，就是自己定义。那我现在你看你可以自己新增，你可不可以自己修改呀，实际上本质上不是修改，继承的意思是什么，你定义一个跟父类同名的，那叫什么，那对，说起来叫覆盖，是带引号的覆盖，实际上你是不是在怎么办呢，是不是在自己这个位置定义一个啊，你可以叫做覆盖，是不是就是覆盖父类的，是不是调的是自己这个位置，你可不可以自己定义一个 append， 可以吧，怎么了，怎么了哥，你看你现在哈，如果不定义来 L1 能不能加进去值，你告诉我L1 点 append 什么东西呢，可不可以 append 进去， Print L1 来你来看加进去没有，那但是你现在你来看哈，我自己定义一个 append 可以吧，什么事也不干，现在是不是 还执行 append1 啊，那你再来看有没有加进去啊，是不是他根本什么事就不干了，是这意思吧，啊，这你看哈，我现在需求还没完，我要让你做的事是不是类型检查，就 append 的时候我让你只能 append 什么，只能 append 字符串，对不对，那怎么做呀，很简单吧，就在这边来呗，啊，你就看首先这个位置你不会疑惑 P object 是什么吧，啊，就一个人大声的说了，你们其余人都不说话，来你 append 就是 append 一个什么，你看你 append 是不是这时候会触发自己这个实例的这个方法啊， append 对不对，触发是不是会把这个参数是不是传进去，对不对，你就正常的一个方法调用嘛， L1 是不是传给他， P object 是不是就是第二个参数，就那一堆一，是这意思吗，好，那来有了它以后来做类型检查，检查检查的谁，检查是不是就是它，对不对，所以说你可以判断吧，叫什么 type p object 的什么东西 is str， 然后怎么办，怎么办，self 点什么，来正经文性不要说话，来有人想到我，但不就是我 self 不就是列表自己吗，对不对，我 self 就是不是就传进来那个 L1， 不这些都不要它，都不要影响你哈，这个也不要影响你，来咱就专心的来看一下这个 append 的操作，可以吧，来现在我不写哈，回到咱原始状态，来你来看哈，不要懵啊，你来看现在是什么事都没干，都没加进去，对不对，对不对，没有加进去哈，那完了以后咱现在来写咱的逻辑，就是判断一下如果是字符串那怎么办，是不是加进去啊，有人想到那是不是就是 self append 呀， append 什么 p object 是不是就可以了，我操，这怎么回事，这是不是 self 是不是又调用自己的方法，是不是又递归了，是这意思吧，怎么办，怎么办，你的根源是就是你这个问题出是不是就出在你是不是永远掉自己了，对不对，怎么解决，不掉自己不就行了吗，找谁的呀，他爸是不是还有个 append 的方法，你掉他爸的能不能实现这个功能，可以吧，他爸是不是就是实现了最基本的 append 的操作，是这意思吧，所以说怎么掉他爸的方法，怎么调他爸的方法啊，怎么写了个什么，怎么这不小心删了啊，什么 list 点 append 行不行，真有人睁着眼说话，怎么就不行啊哥，啊得把 self 是不是传进去，啊这也不行， list 点 append list 点
不行，不能这么个喷的，你这么加，哎也不行，哦对，对对哈、啊，我说差点演砸呢，这个是不是本来是不是就判断不成功啊？别误导我哈，来，我这时候添加，能不能添加进去啊？是不是就这么调用啊？对不对啊？那不传自己是不是就报错了？对不对？是不是报错了？为什么呢？你是不是你类调这个方法，是不是你得把自己传进去啊？对不对啊？好，你这么写，我之前给你说过一个推荐的做法是什么？调用父类的方法，咱讲过吧？是什么方法？是不是 super 括号点儿 append 的？这时候用加 self 吗？是不是直接加参数就行了？对不对啊？你现在再来看有没有加进去？没有，加进去了吧？那这时候你看哈，你如果在 append 它的话，是不是就加不进去了？对不对？这个是不是没加进去啊？啊，你可以上面再多余的再给它再来一点提示，说什么？只能添加字符串类型，那你这时候再运行，是不是就这个了？没问题吧？好，这就是包装啊，基于标准类来包装啊，它是通过什么样的概念实现的呢？通过什么？是不是继承跟派生的概念？对不对？是这意思吧？你看，你要增加一个东西，是不是派生出一个新的？修改是不是也是这个派生出一个新的？对不对？这个它的根源是基于继承了一个标准类型，是这意思吧？列表是这样，元组、字符串，所有的都可以这么去做，能懂吗？啊，你可以通过这个东西，就是叫做包装哈，你可以通过这种方式定制自己的数据类型，没问题吧？好，来，抓紧时间把这个练一练来。